嘉义市政府每半年召开全民防卫动员、全民战略综合协调以及召开防救三合一汇报。市长王美惠强调，以严谨的态度做上好的准备。面对国际局势改变、两岸关系敏感以及气候的挑战，嘉义市政府每半年拢会召开三合一汇报。你今年三合一汇报26号会报登场，并由嘉义市政府每回率领各局处以及民间单位、各方部等共同进行并期推演。市政府每回表示，三合一汇报的召开目的，主要是建立军政机构的联系平台，强化各级协调管制功能，建立全民保卫动员的机制，在两岸。看紧张的时刻，甲气候变迁之下，让国家会使确保人民生命财产安全。十多年来面对的极端气候，我们所做的，所以呢，我想我们要感谢各个单位哈，包括我们不但是，我想我们的桥梁哈，我们桥梁的结构，像现在我们说的华新桥已经都提升，然后庐山桥，甚至现在的军辉桥。那我想减少它的落墩，让水流更顺畅，还有我们整个区域的排水，我们做了，甚至平日在我们的公园里面，我们公园里面做了，也就是我们的滞洪池，也就是一个防灾的观念。我们以目前为止，我们几乎每一个地方、每一个公园都有一个很用心去规划我们的滞洪池。我想那时候虽然没有出流管制，到最近几年才有出流管制。我非常感谢我们各个单位大家的帮忙，在嘉义市里面，对于我们我想我们动员当中，只要一讲，其实大家都同心协力。那甚至呢，面对着我想面对了整体的一个战中，当然我们也谢谢。其实除了我们的防灾，我也感谢每次一有我们实军团或者我们后指部，我们这边国防部这边，只要台风一来，我们常常会接到电话，还没到的时候，台风还没来，我们已经都做足准备。所以在这个区域里面，大家的联系，我想我们足以成为在全国当中我想嘉义市我们是凝聚在一起，公部门、民间团体大家共同努力。该市政府民政处表示，本期推演的内容是以有效整合辖区内所有人力物资，转化成为具体实际战力，以支援军事甲紧急危机所需要的需求，并强化本组单位紧急应变能力，让市府团队成为国防坚强的后盾。而在本期推演之后，该市长敏惠也亲自表扬东西区后备军人辅导中心、该市警察局等单位投入演习工作，共同防卫该市。民的安全努力。新闻台民间市采访报道。这也代表着台湾迄阵非常艰苦、物资匮乏的时代，但是一碗鸡肉饭带来满满的幸福、满满的饱足。那这一碗鸡肉饭已经成为是我们庶民的美食，但是这样的美食带给大家已经成为嘉义的特色。所以嘉义火鸡肉饭、嘉义鸡肉饭可以说是在世界闻名的。那今天借由特展，我们把这个故事也运用了许多的科技，运用了许多每一个人的心得，大家一起来分享。我想你的心中是不是也有一碗不一样的给瓦粉呢？